迎接圣火归来，以及欢迎全国各中等学校运动的好手齐聚在彰化同台竞技。彰县政府21号晚间呢，是举办了圣火暨县民之夜，除了安排一系列的活动，还邀请了知名艺人为全中运正式拉开序幕。县长魏明谷欢迎乡亲以及各县市的运动好手来一起观赏精彩节目，也祝福选手们都能够突破自我，在比赛当中获得佳绩。为迎接圣火归来以及全国各地顶尖选手莅临彰化，彰化县政府于昨日晚间举办圣火及县民之夜，邀请了本县知名艺人来与大家同欢，也正是为全中运拉开序幕。彰化县政府努力争取全国中等学校运动大会在我们彰化县来举办，那我们为期15天的圣火的传递，全国各地走了12天，那彰化县我们走了3天，今天是最后一天，来到我们彰化县政府所在地彰化市。那今天晚上我们举办了圣火及县民之夜，我们彰化县政府展开双臂，很热情邀请全国15000多个顶尖运动好手以及教练，还有家长一起来到我们体育场来参观我们今天的圣火及县民之夜。那我们邀请的歌星是我们本县级的顶尖的这个艺人，有911、卓文萱还有陈磊这些歌者来这里敬宴歌唱，跟大家来同欢。魏县长指出，办理全中运能够提升彰化县运动水准，并栽培运动人才，落实全民运动的目的，并行销鹿港古都小镇及彰化小吃，让彰化成为风光大县。彰化县政府举办这一次全中运的目的，最主要是要来提升我们彰化县的运动的水准，我们也要来改善我们彰化县的运动场馆，那我们更要来培养我们彰化县的运动的人才，让我们用运动来结合观光，运动来行销彰化，让我们彰化县因为举办这样的一个全国性的运动赛事，让我们彰化县的能见度能够提高。圣火暨县民之夜高潮迭起，不仅有许多知名艺人带领民众狂欢，还有在地文化团体表演，现场热闹非凡。魏县长欢迎全国乡亲共享盛举，一同来体育场展现热情，并为全中运选手们加油打气。记者洪一全，彰化县采访报道。